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可爱的仓鼠。今天我来告诉各位可以获得免费糖果的方法。首先呢，你就找到这个南瓜人，然后跟他说，然后点这个，然后再点这个第二个，然后再点这个。虽然我点过了，不能再领，不过你们可以试试看哦，拜拜。